三澳门带你跃进高速三 G 时代。三澳门特约天气报告。Hello， 欢迎收睇由三澳门特约嘅天气报告。而家由阿玲同大家讲下今日10月29日嘅天气啊。今日大致天晴，较为干燥，相对湿度介乎44%至70%之间，气温介乎摄氏22至30度，吹轻微至温和嘅偏东风。今日嘅空气质量指数系介乎22至60，空气质量水平属于良好至普通。预测听日嘅空气质量指数啊，路边监测站同高密度住宅区系30至70，空气质量水平属于良好至普通。日本城监测站系45至65，空气质量水平属于良好至普通噶。今日自来水咸度咧就系每升61.8毫克嘅，属于绿色低咸度级别。Bobby 话听日嘅天气咧就系干燥嘅，睇下卫星云图啊。预料位于中国东南部嘅一道高压脊将持续影响本澳嘅天气。而家睇未来几日嘅天气啊，预测听日天气天晴，同日间较为干燥，气温介乎摄氏23至30度，吹轻微至温和嘅偏东风。星期六大致天晴，日间较为干燥，有烟霞，气温介乎摄氏23至30度。星期日较为干燥，初时大致天晴，随后云量咧就逐渐增加啦，有烟霞，气温介乎摄氏22至31度。星期一气温下降，天晴，部分时间多云及干燥，气温介乎摄氏17至22度。而家睇中国各大城市嘅天气啊，北京多云10至22度，上海多云19至26度，台北都多云21至27度，厦门都多云19至28度，广州天晴21至31度。而在亚洲各大城市方面呢，首尔多云12至20度，东京都多云14至20度，马尼拉间中有骤雨22至32度，曼谷有雷暴24至35度，新加坡都有雷暴25至32度，阿加达呢就25至34度是有雨的。跟住再看欧美各大城市的天气预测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天气报告完毕啦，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